开始了。好，这是胀气的芝麻，肚子难受，屁放不出来，嗝打不出来，就只有趴着才会舒服一点。然后妈妈现在在干嘛呀？给他拍嗝。哟，有个小东西过来了。哎呦，小 Lucky， 看我 Lucky，Lucky， ，Lucky， Lucky， 这不看我 Lucky，Lucky， 好，可以了。看妈妈拍的多么认真。呛呛起，呛起，呛呛呛呛。小司马也很享受。他不是，就只有趴着才会稍微舒服一点。好，我去做饭去了。